近日，11月台版 Vogue 许光汉封面曝光，引发了不小的争议。在大片中，许光汉展现了裸上身的一面，散发着阳光的小麦色肤色和健硕有力的肌肉，彰显出一种高级感。然而，穿着破洞牛仔裤的搭配给人一种造型上的混乱感。许光汉的脚趾甲上涂着鲜艳的红色指甲油，尤其是其他脚趾的甲床又长又尖，形状独特，让人不禁疑惑摄影团队的设计意图。许光汉在这组 Vogue 封面大片中还展示了一副穿着透视白色紧身衣的造型。照片中，他将红色小球放置在肚脐眼的位置，这一别出心裁的动作和画面让整个场景显得略显油腻。许光汉还挑战了一种颇具前卫的穿搭风格，他穿着一件类似束身装备的服饰，其设计灵感似乎借鉴了女性内衣的款式。这种大胆的尝试使整体造型充满了前卫感，但大多数网友还是表示接受无能。也有人认为这有可能是摄影师别有心裁的设定。